羊呗。我都羊完了，没有事儿了。那我羊了咋整啊？羊了也没事儿，就是几就难受几天就好了。不行啊，我难受啊！那你再给我拉一个人多点的地方，让我下去溜达溜达。我都羊了，我得下去溜达溜达，说说话。你找人多地方说话，那人家你不得给人家给那整羊了吗？不行，我都难受了，我让他们难受，我都羊了，让他们也羊。哎，那你这杀人呢？那你不你不喝，你这杀人品呢？那你给人家整羊了，人家家有老人有小孩咋整啊？你人多地方我给你找不着。我都上车了，我让你给我拉哪，你给我拉哪，要不然我就投诉你。你投诉啊！我要快点。我给你送墓地去，那人可多，你上那儿去吧。你怎这样呢？你说话怎能这样式的呢？那你啥人呢？你还要给人家别人整羊？你羊搁家待着呗，你出来干啥呀？那你给你我，那你再叫一台车吧。你看别人能给你找个人多地方？不行，我都上车了，不行。要不然我就给你送派出所去，哪有你这样式的人？不行，我没犯法。你把人别人羊了，你不犯法？你不犯法？我咋羊了呀？那谁让你咋羊了呀？我的，我上哪车？你是搁这儿下还是咋整？送派出所还是目的地？你自己选。搁这下。搁这下呀、啊。那你赶紧搁这下喽。你咋这样事儿呢？你做点好人。